这年头游戏想要吸引玩家的青睐，树大就是美，绝对是个不二法门哦。毕竟呢，现在一个画面里面可以看到数千个人马同时战斗的场面，真的就是超爽快的。而这一款罗马二全军破敌呢，就是个好例子，要告诉大家什么才是千军万马的大战斗场面。我们一起来看这款游戏到底有多震撼吧。Sega 宣布，他们将在今年第二季推出颇获玩家好评的电脑战争游戏《罗马二：全军破敌》。这是《全军破敌》系列的第八代游戏。游戏设定在欧洲古典时代，玩家可以操纵以罗马帝国为主的势力，为了一统欧亚大陆而展开霸业。本作将会有比前代作品更大的地图，并将地图延伸至中亚和印度，同时还会有50个势力、700个兵种。内政方面会有极大的改进，当然在战斗系统上延续大规模战斗的传统，能够同时呈现超过1000个作战单位，战斗规模也将会是全军破敌系列中最大的。另外值得一提的是，本作将会加入全新视角，可以关注特定人物的行动，带给玩家更好的游戏体验。